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这期救世主之路呢，你就别跟我说测评了，就这个光笑我都能笑半天啊！你问我为什么？这么跟你说吧，因为今天的这位二期呢非常厉害。这位二期呢，曾凭一己之力为咱们的骑士圈甚至是特摄圈创造了多个氪金 DNA 的名场面，至今呢还是让人津津乐道。没错，他就是我们的塔吉巴拉桑假面骑士格连。这个格连腰带呢，是在这个假面骑士剑中是人类研发的第一个骑士系统，因此还有很多的缺陷，多次使用呢对人体会造成一定的损伤。这个菊前辈是深有体会啊，用菊前辈本人的话说呢，就是其次，格连的代表花色为方块，而且格连擅长枪战，标志性的武器呢就是他的那把请枪了。OK， 接下来看一下表盘主体，这最先映入咱们眼帘的啊，就是这张刻进咱们 DNA 的菊前辈的 OMO 型帅脸。按照惯例，听一下单体音效。OK， 接下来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。那好，本期的测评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说假面骑士呢是给人们带来快乐和幸福还有希望，我相信呢菊前辈无疑是三者都能达到的。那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